为了帮助地方来解决幼童教的问题，台南市政府是开钱在仁德新公里打造全台湾头一个以行政区来设置的幼童教啊暂地优先的场域。暂时是已经完工，过过十八会开始启用，未来是规划收容差不多200只幼童教啊。位置在86山道路下骹，这一大片原本是荒废的树林，经过地方以及公部门的打造，未来就要成为收容流浪狗暂地优先场域。而这嘛是全国第一个以行政区设置的流浪狗优先场域。虽然还未正式来启用，但是已经有爱狗人士慕名而来。这样让它有个好的收容的地方哦。应该是对这些动物或者对这些住家哦，都是会有很大的帮助。我相信一定会有很大的帮助，不管是流浪犬，或者说我们的那个居家环境的环境跟那个宁静。对，因为实在流浪狗真的是太多太多了。过去一般的流浪动物的收容所，大部分去用看作临撇的设施，因此认定流浪狗优先专区的执行嘛备受考验。后来透过当地里长找了五处公所有的现地场域，经过讨论，最后决定是伫这成立。未来预计会收容大约200只的流浪狗。我们摒除了过去那一种收容所的那一种险恶设施那种既定的概念，这个地方可以变成是大家散步。运动带浪浪带宠物来这边运动来这边交流的一个好地方。收容所不容易建地的原因，包括地母的合法、地主的同意、地方的共识，三大因素。市府过去嘛极力推动相关的收容处，敢那是去年都会砍超过70点，最后大部分拢是地方反对意见而减缓。一个公园化的一个设计，来希望让这个设施呢，可以让民众的接受度可以提高。这个优先场域将会先以仁德区未当回地的狗仔为主，安置伫遮了后，经过行为的评估训练，再阁开放予民众来利用。另外，当地若是无占地的需求，会当转型做宠物公园，会当讲是全国首座针对流浪狗的优先占地区，去将这份人报道。